牌不？打打打！谢谢赠品，任嘉伦，快夸我！哇、哦，酷啊！扑克，我们来点惩罚呗，输了怎么办？拔腿毛，任由吧。你先撩起来看看有没有，别没有，我跟你说还行。哇，你这个疤怎么搞的？已经好了，来的时候疼的。他这样，谁输了，赢呢拔另外两个人的毛，好不好？行，但是只能这个动作只能有一下。行，不是我甭管拔不拔下来，甭管拔不拔，就一下了。可以选择是哪里的毛吗？啊不，来给毛吧，可以手毛。手毛太短了，拔点头发也行，帮你拔点白头发。这就腿毛吧，头发本来也不多。毛不要薅它了。什么斗地主还是干瞪眼？干瞪眼哈。拔。拔要不要？不要。有九，有十吧，一辆，几个？赛一下。哇塞！我现在说方言，他们竟然完全能沟通上。只需要眼神就够了。快点儿，快点！啊，对三，啊，撒开。这说了句韩语吗？煞甲，浙江台州话，是吴语的一种方言，意思是厉害。我说厉害，撒嘎。嗯，是。走，尖儿，走，撒嘎。勾，撒嘎。七，走，撒嘎。班长 K， 哈哈哈哈哈哈。啥牌呀？你们这手里都……哎呀，我是对尖儿。来吧，先不要管牌了，腿伸出来吧。这玩这么大吗？玩这么大，拔腿毛了。你只能玩，只能一下哈。哎，拿那个大力胶粘怎么样？哇哇哇！哎呀，拔断了！哎，那没有，就一下。这哇塞，鬼哥这个可以啊！行，来，拔这里的就没感觉，感觉。拔睫毛吧。我去，睫毛我都密有啊！我也几乎没有啊。咱们都密有睫毛。炸弹没了。把腿给我翘起来，这不给你来点刺激的？你这干嘛？给我按摩呢？给我这儿？对，你这技巧性和我们已经不在一个层面了。没人叫唤呢，小鬼。嗯，疼不疼？他没拔呢，他还在就是拔前的准备工作做了十分钟了。没有，现在搓人球嘛。哦，搓人球啊，一坨呀！你这整的跟个我这一根啊。都呆疯了，都呆疯了，太疼了！这拔快结果疼，慢点拔。哎，就揪着来。啊！啊！哎呀，这没拔出来。小鬼这个是真的多，太疼了！你太过分了。这个都可以当那个点火用的助燃物。哎，助燃物啊，哥。腿毛助燃不是你们前奏？哎，你们早说嘛！我拿什么麻丝助燃啊？直接拿腿毛助燃，直接拿腿毛助燃不就完了吗？管够啊，管够！天天的。好嘞，来我来了啊！来，任嘉伦，任嘉伦，任嘉伦，一二三四五六，哇！哇，不错不错不错，可以，六个。六，来吧，一，二，远是真远啊，弟弟，远是真远，远是真远，给我个石头，给我个，加速，给你们直接找石头，加速啊，这不行，这个不行，这最好平一点，这个行，还这个不行，这最好平一点，
是平着还是按转圈扔？平着，我是这样扔。转圈扔吗？我是喜欢这样扔。然后这样扔出去，让它就平在这个上面。哇、哦哦，不错不错不错，可以。他也就撇三四下，他在胶上了。啊，爆班了！哎呀，这就是六下和两下的区别吧？既然是六下，那就传授一点吧。对对对，一看一个是对的，一个线对的。对，也不是蒙的，反正。一二三四五六七六个六六六六六六个六六六六六怎么样好用不这招好用可以啊六六六晚上咋说晚上把那些蒸一蒸呗蒸一蒸还有一些菜我炒一炒于洋老师给我们整一桌、哎、就不叫弟弟了这就老师了这个得捧杀呀完了咱再炒几个菜不就够了吗再炒几个呀剩下的那个就炒了呗你去看来这还有椰子鸡这你看这有预制菜吗土豆丝包子椰子鸡套餐 cool 拿走这是我们的哎，椰子鸡你给我看看，我看怎么就给它做了吧，要不今天晚上也不行了。哎，椰子鸡可以哎，哥你切行不行？我来切，我来切。我得需要副手啊。我给你打。行，来吧，啊、把锅刷了。啊？去啊啥呀？这就太逗了，开始了。那给他整吧，弟弟，咱就别谦虚了，咱就。找副手。就等着有人硬，一硬就太活。我跟你说，但凡要谦让半下，这人都没了。你再多来一轮，我就退了。不可能，大可不必，弟弟，你出去吧你。你算吗？算，应该昨天用完了。那拉倒，就清就生炒。拿这炒啊，我还怕你崩我一脸。不能，哥，你来吧你。没有水，这土豆丝里。啊、哦、有，没有哥，我不可能崩，你相信我，不信。前两个才能颠，是不是到第八个、第七个怎么样颠不动了？能，还能。这主要这个姿势我从来没试过。对呀、啊，没。这不半蹲蹲不下，这公家倒的姿势，你得适应适应，学习学习。醋给我，九度的啊。啊？哎呀妈！清凉喷吧。够了。累了。累了就休息，不想动就不动。可是我很想帮哥哥。不用帮，不用帮，前面还有我呢。其实哥哥最想看到的就是我们吃得很开心。你脸哥最想看到你俩关注的目光，还有我这种就是停下来工作嫌弃的，你是嫌弃哥。停下来工作专注的眼神，你看这样，哥哥你好棒啊，哥哥。你别在这哥哥了。哥哥，你盐少放点，刚才那真多了。行，盐多了，那不然我尝尝，我尝完那一份儿。好了，散了散了，小鬼。哎呀，别！哎呀，鬼，那我也要开始了，行吗？是不是咸了？咸吗？咸了点。可以，好吃的。这有点蒜，更厉害了。这是醋了，好吃。那关起来。爷、yeah, 啊，把锅刷了，别烫着啊。下一个整啥？鸡了。来，你把椰子鸡那个料。啊，有是个料。
椰子水跟椰子皮儿都有，再焯水给它焯一遍，把那个帮的东西给它弄出来。鸡腿，鸡腿哥，鸡腿，你想吃啊？嗯。好了，没有没有没有，现在只是焯水。好饿，饿了。我把那个预制菜给它炒了，怎么样？雪菜扣肉，我还有点想吃。这得蒸，这个呀，雪菜扣肉你炒也行，你炒一下就行。对，你要不做一个竹筒蒸笼，来得及吗？啊，这可大一份，我试试。还有包子可以蒸呢。竹筒蒸笼怎么弄啊？我想想啊，其实就是这里放水，这里凿几个洞，然后把东西放这儿，它就有蒸汽上来了，把这一包。好了，哇，这个放进去怎么样？这能蒸吗？能，这就是要蒸。把这分儿给我加上。你那里装东西了吗，哥？还没呢，我等它蒸汽出来呢。来点温度了，好像有了，有点小温度，但我觉得它可能先要把竹子的水烤干，才能烤到里边的水。哦，有道理。找了一根，是，你为啥不你为啥不放那儿呢？因为火力的肯定是那个旺，放那儿没有这个角度啊。哦，你这样那个水就出来了，水蒸气往上走吗？哥，我们这个应该熟了吧？熟了，熟了，熟了。那上桌吧，上桌吧。哎呀，这汤都没剩多少了。来来来来，要换哪？哎，我在那儿了。哎呦，哎呀，汤少了。哇，但也太棒了，看着也太香了。可以可以可以啊，来来来，你先感受一下。你不是说还是我最棒？算你厉害，算你厉害，哥。你喝点汤，我现在特别想知道你喝汤的这个感受。厉害，你厉害，哥。哦，是放玉米了吗？不是，哎，为什么会有玉米味儿？椰子，就是有椰子味儿。小鬼，这汤，算你厉害！哇哇，太好喝了！哇，我的天，我竟然吃到了鸡汤！哇，这简直是我的心灵鸡汤啊！算你厉害，算你厉害。嗯嗯，把盖儿盖上，等你们弄完了，接着给你们盛。你就放在那个卡式炉上那个温吧，或者把这鱼放下去炒炒吧。来个碗呗，碗来来来，哇哦，哎呦，你不说你不会做饭吗？我不厨师长吗？你这成长也太快了，于瑞你很棒，你从小白到了厨师长，你连升三级好吗？那有酸菜你为啥没道理啊？没人告诉我呀。有，还有一盒。
酸菜真得进去，对，真得进去。酸菜在哪？我直接把酸菜就是往上淋呗，对不对？现在你看着没？哎呦，但你得倒点水啊，我怕糊糊。这玩意儿也挺危险，它不仅烫手，你俩滑一下窟窿还干里，窟窿就干里，这窟窿一下，窟窿一下干里，窟窿一下了，窟窿一下子，窟窿相当于拟声词，有突然又强烈的意思，和咣当、咔嚓、扑通的用意相近。窟窿一下干里，窟窿一下子，学了不少东北话啊！就喜欢听他俩讲话，他俩可以单独开一个节目，就跟那大庆和那个大庆和那个熊志似的。大英哥也好笑，跟熊志一样，俩有来有回的，咔咔的互怼。他咬人不是？哎呦，大哥，你非得把嘴把手伸进嘴里去，你塞我嘴里我都咬你。窟窿一下干里，嗯。这句话拿住你了是吧？嘎嘎一嘎子是东北话吗？那什么东西啊？没人说那个，那都是网上炒的梗。对，东北话没有啊，东北话真没有。哦，窟窿一下子干里，你说出来就特别逗。窟窿一下子干里，我直接往上淋吧，淋，因为小林嘛，小林吗？点评那个啊，那点评我得再来一块的。第一块的有点快，没盛出来啊。好好说，能吃不？这是我们中央厨房接班人，一把手。中央厨就是0.5星米其林。我字儿还不能读了。哥，你今天吃了好多。你可以回岛上咔咔整。窟窿一下子干里，窟窿一下子干一火锅店去，给火锅店窟窿一下子给它干光喽。一会儿点海鲜烧烤，烤串儿，干啥的？山东烤串儿。哎呦我真行，窟窿一下子干里，你这上瘾了，着了，着了。那里面有点大。竹子怎么着了呢？揭晓答案吧，温温的。这个包子扔墙上基本上是不会掉下来。半熟吧，我还不够大。好吧，明天再接着试。哎，走，海滩边逛逛吧，也没几天了，要下岛了。逛一逛。啊，现在我在充分搜集这个在海岛上的这种留恋的感觉。其实真的，我觉得此时此刻在这里就好好的感受这里，哪怕感受它最开始给我们带来的麻烦，对，辛苦，和现在给我们带来的快乐。是，我也没想过回家这个问题。我就是觉得我们上来就10天嘛，对不对？上来就待10天呢，我就好好的珍惜这10天所经历的一切，哪怕内心的感受、学到的技能、做的事情、看的每一个画面，我都想好好的珍惜。我觉得这不是在别的地方还能拥有的经历了，朋友们，是不是？也可能只有这次才能让我们经历现在经历的这10天的内容了。就像我后边要拍个戏，但是我在这10天我丝毫没有去想我那个角色应该如何去塑造。我觉得我不想把工作掺杂在这10天，我哪怕第11天可能会花很多时间，是，但是我不想是此时此刻掺杂进去。我也是没想过回家，没想过啊。对，因为你知道只有这10天，
这十天如果过程中你有其他的杂乱的想法，对对对，那这十天很快就过去了。对，过去之后你没有任何的收获，对，然后就是一晃而过，那你这十天干嘛呢？对不对？对。那野子，你是明天晚上？明天撤。明天晚上。睡俩晚上。睡俩晚上。我会想你小鸡儿的。哎，你这话，下次见你我说小鸡儿，你这话说的小鸡儿，咱俩的时候你就小鸡儿行，人多的时候就对，没事可以唱出来嘛，人多的、啊，我的，以后咱要是在外面，别人会觉得我是个碰，在外面碰着面肯定是啊我的，啊我的，啊我的，一二三。啊